当你有一个秘密时，你说，我是你爹。小芬儿啊，我跟你说件事，但是你千万不能跟别人说。我是谁？你放心，我守口如瓶的好不好？你放100万个心，我从来都八卦的。说吧。我失恋了。哎呀，怎么了？就是有个事情，但是，算了，不说了。说嘛。那你发誓？我发誓我绝对不说。就是。怎么了？小芬，我跟你说，丁丁失恋了。他这个小屌难道已经传开了？真的吗？真是难以置信，我完全的不知情啊！怎么会呢？我也不知道。丁丁，我真不行。丁丁，加油啊！丁丁，你有什么委屈可以跟我说啊。燃烧，燃烧，燃烧，用你的声音。